给他放上去。看得出来，紫荆花小姐，你的战友是一名威武不屈的巨人。 在西关口大桥交过手，老对手，老朋友。放下武器，我们可以心平气和地谈一谈。 放下武器，王参谋。这个时候还没传来消息，恐怕是凶多吉少啊！你说什么？是。王参谋，在。赶快去电报室看看联系上没有。是。 月仙，西关口大桥炸了没有？报告师座，谭汉波违抗军令，贻误战机。你说什么？谭汉波带头违抗军令，私自就供党分子，致使我们的行动目标完全暴露。你是说西关口大桥依然存在？是。日本人蚂蚁行动的车队已经通过大桥，消失在太行山区。那你是怎么回来的？我已经再三制止，喝令过他了。 可是他竟然以刀相逼，还打了伪枪。无奈之下，我只好回来请命。奶奶的！我的对手还不如一个女人。 看来我的判断是正确的，中国军人永远都是有勇无谋，外强内弱。我们中国有一句古话，叫“君子不成匹夫之勇”，胜败现在还看不出来呢。说得好，我十分赞同你的观点。 战场是每个军人梦寐以求的舞台，而你却离开了那里，为了一个女人，置生死于不顾，到底是为什么？世人都应该知道是为什么，除非是禽兽。你们不会懂。 因为你们早已失去了人性。哼，讲人性就不会有战场，战场上需要的是野兽。
我是多么希望能够在战场上与你痛痛快快地干一场，可遗憾的是，紫荆花行动的圆满结束只差那么一丁点，接下来就请你把这一丁点的遗憾弥补上去，啊？好吧，直说吧，你们希望我们做什么？ 很简单，只要你说服紫荆花配制出我们所需要的中草药，并且说出它的祖传秘方，我保证送你们出去。好，我答应你们。杨连长，你不能答应他。 弘都大官，在。你马上带执法队出发，找到谭汉波，就地枪决，王参谋父子监督，谁敢阻挠，格杀勿论。师祖，是不是先派人核查一下？不必了，处决谭汉波以后，马上炸毁西关口大桥。师祖。 日军的货物已经运过去了，而且现在炸大桥是不是有些不妥？大桥必须要炸，这是上方的命令。是，保证完成任务。不过，有话直说。师祖，谭汉波的脾气您也知道，所以我想让您签署一份处决令，有这个上方宝剑在手，我也好。我马上给你签发，不过您给我记住。 一旦出现差错，执行不力，你也一样死罪难逃。是。还有一件重要的事，干爹，你别生气啊，小小姐坐下，我跟你慢慢说啊。来，小小姐啊。干爹，你还记得我以前的上司杨仲臣吗？杨仲臣，就是那个给我戴了顶剿匪不利的帽子，想秘密处决掉我的那个蓝衣社族长杨仲臣。没错，就是他。 当年我除掉通共分子李天罡之后，他假公济私把我逼上绝路，幸亏有您出手相救，否则我现在早就已经是他的刀下鬼了。他毁了我的一切大好前程。后来，我派人秘密调查，查出他是打入蓝衣社的地下共产党分子。我经通报上峰。 蓝衣社秘密处决了他，这也算是为你我出了口恶气。哎，怎么如今又想起这个龟孙子来了？干爹，谭汉波这次救的共产分子，就是杨仲臣的儿子杨成林和李天罡的女儿李兰芝。父债子还，天经地义，所以我想。 不如我们这次给他来个斩草除根。这个，干爹，打我一枪的就是杨成林，他这种行为，就是在破坏国共共同抗日的大好局势。愚公，这是死罪一条。于私，我好不容易找到一个报仇的机会，你就帮帮我吧。好，好，好。 月仙，执法队归你指挥。你有权命令他们干任何事情。是。啦啦啦。
就算是死，也不会把糜芳交给他们的。我救不了谭队长，我可救不了你们。兰芝，佐藤兰小姐。 马上注射斑疹伤寒病毒。哎，李大夫，您不能这样，我们这么多人的命都在你手上呢。李大夫，你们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们这些医学界的耻辱，败类！ 顽强的战士，快交出蜜蜂！ 就在刚才，我发现我们错了，他们也错了。当所有的错碰撞在一起，唯一能做的就是彻底毁灭。美智子小姐，紫金花是工藤先生梦寐以求的人才，我是他派驻在这里，全权处理紫金花命运的执行官。 只有我，才有权力处置他。佐藤兰小姐，为了表示对你的尊重，我再给你10分钟的时间。如果10分钟内没有任何突破，
要的，要的，杨连长，杨连长，你，大哥，队长，你醒了，队长，队长，你醒了，队长，吓死我了！大哥，真是日子，辛苦你了。哎，说什么呢，队长？你放心，我跟李医生去了点中医，再给你换两服药，你就能起来了。 放心吧，李医生他们一定安全地撤出去了。等你好了，我们一起回部队找他们。我知道你挺喜欢李医生的，你好好的，我们一定能再见到他。我去给你弄药，先歇着。 教授阁下，梅智子小姐的声东击西，调虎离山之计，真的是完美无缺呀！怎么？机关口大桥已经被炸，我们终于可以顺顺利利的执行我们的蚂蚁行动了。没到目的地，你就万不所以吗？教授阁下，我只不过是想让您开心一下，缓解一下大家的疲劳。 你竟然强词夺理！我追求完美，哪怕一死一后，我要完美的成功，必须完美的成功，知道吗？嘿，嘿。
沈南姐，李大夫，没事儿，很快咱们就没事了。李大夫，你没事吧？别急，你会好起来的。 娘的，老子好了，第一个弄的就是你！别胡说八道，别说话，听我的。让他们赶紧喝下去。来，把药喝了，快，喝了，快。 创造医学界的奇迹，佐藤兰小姐，你未免也太信任他们了。你忘记了，紫金花是怎么给自己下毒的？美智子小姐，你这次未免太过主观了。她配的药和以往的所有药材都不一样，你就拭目以待吧。紫金花小姐，谢谢你。 帝国的医学界会永远记着你，谢谢，谢谢你，阁下。
他们的情况现在怎么样？他们的心跳和脉搏正在逐渐恢复正常，我们是要大功告成了。太好了，很快咱们就没事了。你滚开！我早就看出来了，你这个软骨头，够汉奸！你干嘛？想死，自己死在这儿，别连累我们。贾子，你说什么呢？杨连长，从他们的状态来看，恢复得不错。这药方还是有用的。看来你们已经得到了紫荆花的配方。这些人，他们已经没有用了，我要把他们全部带走。来人，嗨，把他们统统带走。站住！你身上这些伤啊，我估计再换两次药就差不多了。希望吧。哎，对了，啊，我今天在山下采药的时候，看见一个马队，很奇怪。马队？他们说的都是日本话。说的日本话？对。他们现在在什么位置？我急着回来给你换药，我就没跟过去看。可惜老子现在这条腿。哎，你这些伤啊，等碰见李医生，让他给你扎几针，以后就好。哎，也不知道他们现在怎么样了。你放心，他们肯定好好撤出去了，没事的。知道你想娶李医生对吧？哎，你小子，别在那边胡说八道！我什么时候胡说了？自从我们开始掩护医疗队，你就老是对人家李医生笑。我们掩护他们撤退之前，你是不是把传家宝给人家了？你再胡说八道，小心我踹你啊！那你就快点好起来吧。要彻底根除这些病菌，需要三个疗程的配方，我现在只给了你一个疗程。难道你们不想要我更多的秘方了吗？什么意思？我们的人一个都不能带走，要不我拒绝合作。好，渡边少佐，请你把他们留下来吧，实验的结果还要再等待一下。还有，让你们的人出去，需要配药的时候，我会叫你们进来，不然我就拒绝下一步合作。好，但是你不要骗我，要不然我会亲手杀了你。你觉得我们还有力气逃出去吗？请你们出去，留下他们。请出去吧。渡边君，出现任何情况，请随时到院长办公室来找我。少佐，佐藤兰小姐，你什么都不要说了。你要的是结果，而我要的是人。都一样，要不是工藤教授需要紫荆花，他们在我眼里通通都是实验品。我就在医生值班室，每隔十分钟，你们俩进去观察一次。随时向我汇报他们的身体反应。嘿，渡边少佐，渡边少佐，希望你能配合我的工作，拜托了。
你们几个去冲外守卫。嗨。姐，没事吧？没事儿。怎么样？报告，怎么样？前方有日本人布防。日本人怎么会在这儿？唐安伯一意孤行，未能炸掉西关口大桥，日本人自然会出现在这儿。宫都头，这里发现日本人，情况十分危急，我必须回师部禀报。别急呀，先抓到唐安伯，执行完师座的命令再说。日本人悄然出现在我军前沿，师座还蒙在鼓里啊，这很危险的。我的任务是抓捕谭汉波，炸毁西关口大桥，其他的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嗯，宫都头，敌人一旦发动闪电攻击，我军定然猝不及防啊！别说了，我是这次任务的指挥官，余参谋是带上几个兄弟绕过日本人，搜捕谭汉波。是。
没事吧？没事。把针头给我拔掉，扶我起来。哎，慢点。怎么样？没事。没事吧，姐？玉珠，我给你说个药方，你记一下。好。樱花、连翘、缠衣、生葛根。 竹叶、荆芥、牛蒡子、豆豉、薄荷、芦根、蝉翼、生葛根，记住了。还有抗生素，绝对不能少，赶紧找到药。记住了，记住了。玉珠，你记着，一会儿行动的时候，保护好李大夫。是。我连累你们了。哎，什么连累不连累的？我就是来救你的，就是死，也把你救出去。 谭队长，谢谢你，谢谢你们。行了，别说了，先找吧，看这儿有没有药。哎，哎，架子看好了啊。 别动！呸！狗东西，自作孽！快快，报告伤员！ 快，冲！渡边君，渡边君，渡边君，没事吧？渡边君，你要接受军法处置。快，快，送渡边君去看医生。快，快去！渡边君一定要保住我。渡边君，日本人又来了。